大家好，我叫哈西巴特，是我们荷布塞尔县乌拉木齐队的队长。咱们乌拉木齐队有40个研职员。这里呢是我们舞蹈队的平时日常训练的排练厅。江歌艺术团成立已经有50多年的历史了，我们每年都有几百场演出，也参加过很多比赛。通过这些大大小小的舞台，让更多的人了解到我们的家乡的文化，我感到非常自豪。通过线上推荐的机会，我们也经常去北京、上海等专业艺术学院培训，演员们不断地提升自己的业务能力，给观众带来更好的表演。这里呢是我们的琴房，平时我们的歌手就在这里排练。是我们县组建了这支乐队，有传统的乐器马头琴、图瓦鼓，也有新疆蒙古族的独有的乐器 top 旋儿，加上胡麦，我们就开始表演了。女儿呢，现在上幼儿园了，她很喜欢表演。我专门把小卧室空出来做娱乐室，给她和小儿子一片玩耍的空间。作为一名家长，我希望孩子健康长大，受到更好的教育。作为一名文艺工作者，我喜欢江歌文化，我想把家乡的魅力宣传给更多的人，让大家来到荷布克塞尔，爱上荷布克塞尔。